种田忙，水产养殖也不轻松啊。在福建连江，为了抢在鲍鱼的最佳生长期完成分苗和投喂，养殖户这段时间都是从早忙到晚。在福建连江后湾村的码头上，这些鲍鱼养殖户和工人正在分拣台上对大小不一的鲍鱼进行分苗、筛选、装笼，再运到海上鱼排挂养安家。现在是我们海上春耕的时间，抓紧分苗，不然的话会耽误了这个海上这个养殖。春季是鲍鱼长得最快的季节，这长身体的时期，鲍鱼的饭量也增加了不少。每天5点就起床，给鲍鱼投放农具菜，然后一天都是要搞个300多这样，然后要搞到下午5点才能做得完。目前连江的渔业、气象等部门也联动起来，为鲍鱼养殖户提供信息服务和技术指导。福建连江是全国鲍鱼的主要产区之一，鲍鱼产量约占全国总量的1/3。